有那过敏长疮吗？我们应该是什么 hairdo 版本做的 hairdo， 我们是 hairdo 版本剧。最近到底在忙什么？好，我有。现在涨价。对，你超的。不错不错。我先把它看这张镜头。没有看过。哦，可以啊可以啊。哎，你好像不是很。给他看，兄弟，进去多久了？进去多久了？快出来！快出来！然后他现在要新训，你知道吗？不是被关键的，被关。新训都没那么短。新训大概是这种长度。新训差不多像这样吧。差不多。没有，还有直接这样子而已啊。版主，你的也是自己弄的吗？我之前自己弄。只是因为我的那个 racer 上面下面好短哦。像这样的。你真的他这样看起来好像秃头。这里都没有。为了你技术还蛮好的，全部用掉了。可是你这样子也不会。镜子都藏好，把镜子都藏好了。然后我就旁边。先去把镜子都收起来。我怕受不了他。那镜子那么大，挡住！你要不要出去啦？全有啊。人家从后门走。当兵有剃过了。那就 OK 了，那就 OK 了。我觉得我妈应该有剃过啊。多接很清晰的发线。结果这造成时尚流行，每个人都剃这个头。就下次把你所有男的都是这个头。我把所有男生都剪这个头，就是打。现在每一个人都来剃。这个超嚣张的，一群光头在打。没有，然后我们知道他们都要戴墨镜，然后全部穿蓝白拖，有没有？超嚣张的，这样很像出来放风的。抽象的啊。刚保释出我要来。拿一个罩子逼逼篮球时间。你不要等下眉毛都割掉。眉毛都割掉，囧哥就真的哭了，就真的囧了，那连囧都写不出来，胸很大，没有眉毛。会的好可哦。啥？天天在家自己剃头发。他其实每天都有在修。囧哥就没有回歌了，回歌没有回歌，连回歌。这边红木桥。天哪！艾森，你那个结缘那个念佛经在哪？哦，在那个观音寺可以去拿吗？观音寺这样吗？你要不要拿那个盖那个铁碗？旁边还有人盖那个铁碗的，拿出来铁碗的。我家有香铁碗。我有拿我的铁碗来。铁碗加沙6颗啊！对。这是很庄严的仪式，你们不要这样。法号是梦。等一下谁要点戒吧？这里。就是法号。这里吧，这里。梦怡大师又来了。下面这里贵的应该。为了等下要吃他法号吗？好彻底哦！我的天哪，完全没有保留哎。真的。好光哦，就超光的。妈的，囧哥，囧哥可能等一下看到自己就觉得怎么跟你受得了打击吗？自己有理过吗？之前理过啊，当兵的时候啊。当兵没有这么，当兵不会那么短啊，不会那么短。哎，最前面2分3分最前面还看起来还是黑的，当兵有是。但是会很烫，如果几百，然后还卡刀，这一支也很烫，好酷哦！你的头现在最烫。你妈等下这，我觉得你妈会吓到。或者前面哦，最前面哦，前面的黑的哦，你还说留着？今天怎样？有黑的都太多，对不对？有没有黑色？要见血，对不对？我们就拿刮刀来刮一次。见血，见血。那你原本在后面是什么？我也不知道。没有，那头发长长都会那样，有些人会这样。不是，他这里后面有这个，我觉得是痘痘。红的这种。没有，那个洗光头就好，过2天就好。对，我也会这样，头发一长就会这样。那个头发留着，让他抱回家，抱着睡觉。然后够没带。这里。他头发这里留了20-30年了，是不是？他抱着睡觉。没有那么久，明明就是被Isaac剪过，然后他就很难过。囧哥超 man。等下一人合照一张。真男人。等下一人合照一张，不要抢。好，下一个 Amos，请上座。Let's go。没有，今天所有人都。刚刚不是说你想剪头发吗？对啊。Amos 快。并没有。你都不是说我头发很长，应该剪一下。不是他说头发很长。哎，那个当兵的30秒，这里有还有剪完，我们业余的嘛，要不要冲个水？好了吗？好了吗？好，吹一下，小姐帮按摩一下，好舒服。没有，你要吹风机先吹一下。然后我想碰一下。还有吹风机哦。要梳子吗？要梳子。不要用水。他说，哎，
肩膀不错，自然觉得不错，真的你要正你要，超别人。然后洗地上，我刚以为要拿起来。然后我们也可以站起来了，好可怕，好像什么大哥刚出现。对啊，天哪！我做大哥好多年，大哥好，看哦，剃12分钟要留大概12个月。我给我找起来。你有用撕吗？撕还得了，撕了你吸进去这边就卡一块。我是说他要抽烟，还要擦。我不当大哥很多年。九哥本日最帅。不帅的哦。囧哥今天可以上板标了。应该可以啊，班主上板标应该是没有问题。我想要低调一点，想低调一点。班主就直接把链接点上去，把那个 video 放在 Facebook 上面，把红色那一个拿掉。谁拿的他？哇，没有替我呢。对，有比刚好。下一个谁？比较均匀的。Amos，下一个 Next，下一个。为什么又是我？好了，没有在。不要。没有用。你没有那个吗？我手可以抓一个。没有那个。好变态！好变态！你这样变魔术的时候就没有头发，就会没有哦。对啊，你就不可以把东西藏在耳朵了。有东西藏在头发里的。耳朵。都塞耳朵里面。没有擦。来，要我帮你洗头吗？好，你好酷哦！还要洗，你冲一下。哎，连洗发剂都不用啦。不行，他会崩溃。其实我觉得好看呢，我觉得比他之前那头发还好看。帅，很帅，很好看。这2个礼拜之后会蛮好看。好美。其实我不确定这个是把那个把屑还是没有，你就水冲下去就知道了。先冲一下。在哪里？我靠，很多呢。天哪！哇哦！还会反光。对呀。